你好，我是李明，欢迎收听普通话每日播客。小雨，我想先问你一个很真实的问题，你有没有过这种感觉，看到别人已经走得很远，自己才刚刚想开始，于是心里马上冒出一句话，算了吧，太晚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雨。有啊，真的有。比如学中文，有的人已经可以听懂故事，可以看简单文章，还能自然的聊天。可是有的人才刚刚学会你好、谢谢、我想喝水，这个时候心里就会很小声地问：我是不是已经晚了？对，今天我们想聊一句很温柔也很有力量的话，迟到总比不到好。它的意思很简单，开始的晚当然不是最完美，可是一直不开始才是真正可惜。我喜欢这句话，因为很多人不是没有能力，也不是没有兴趣，而是被太晚了这3个字挡住了。它像一扇门，看起来关着，其实你轻轻推一下，门还可以打开。今天我们用一个小故事来聊这个主题。故事里有一个人叫林安，他一直想学中文。很多年前，他买过一本书，也下载过学习软件，可是工作一忙，生活一乱，他就停下来了。后来，他看到朋友能用中文点菜、问路、看菜单，他很羡慕，也有一点难过。他想，如果我早几年开始，现在是不是也可以这样？可是这个想法越想越重，最后反而让他不敢开始。有一天，林安走进一家老茶馆，茶馆里有一位老人慢慢泡茶，慢慢说话。老人听完他的烦恼，只说了一句话：晚一点走也是在走。林安听到这句话，心里突然安静了。所以今天这集播客，我们想陪你慢慢理解这句话。你会听到为什么我们害怕太晚，为什么晚开始也可能有优势，以及怎样开始以后不轻易放弃。如果你现在也在学中文，或者想重新开始一件事，请先不要责备自己。你能点开这一集，已经是一个小小的开始。好，那我们就从林安的故事开始吧。请你放松，慢慢听。今天的主题是迟到总比不到好。小雨，很多人说我太晚了，其实他们心里真正害怕的是什么？我觉得他们最害怕的是比较。比如林安第一次参加中文学习小组，旁边的人可以流利地说：我昨天去书店买了一本很有意思的书。可是林安想了很久，只能说：我想喝茶。他说完以后，脸都红了。这个画面很真实。很多学习者不是被中文本身打败，而是被别人的进步吓到了。别人发音好，别人记词快，别人说句子很长，我们一看就觉得自己太差了。可是这里有一个很大的误会，别人走得快，不代表你不能走；别人开始的早，也不代表你的路没有价值。每个人的时间不一样，生活不一样，压力也不一样。对，我们今天要强调一个词：比较。比较可以帮助我们看到差距，但是如果一直比较，就会让心变得很累。你会忘记自己为什么开始，只记得别人比你快。林安那天回家以后，本来想把书收起来，他觉得已经落后太多。可是他想起茶馆老人那句话：晚一点走也是在走。于是他没有学一整章，只学了一个词：开始。开始，意思是做第一步。这个词很普通，可是很重要，因为所有的大改变都不是突然出现的，他们先从一个小小的开始出现。第二天，林安又学了一个简单句子：我想喝茶。
第3天，他学会说请问茶馆在哪里？这些句子很短，可是对他来说，每一句都是新的脚印。所以，当你觉得太晚的时候，不要先想1年后自己能不能很厉害，先问自己，今天能不能听5分钟？今天能不能说1句中文？今天能不能记1个词？这样想，压力会小很多。你不是要马上追上所有人，你只是要比昨天的自己多走一点点。林安后来明白了，学习不是比赛，别人有别人的速度，他有他的速度，只要他每天还在走，他就没有真正失败。所以，如果你正在听这集播客，也请把这句话送给自己：我可以慢，我可以晚，但我不要一直停在原地。很多人觉得早开始的人一定更好，晚开始的人一定吃亏。小玉，你怎么看？我觉得不完全是这样。早开始当然很好，可是晚开始的人也有自己的优势。比如林安，他不是学生了，时间不多，所以他反而更珍惜每一次学习。对，年轻的时候，我们可能有时间，却不知道自己真正想要什么。后来才开始的人，常常更清楚自己的需要，他们知道为什么学，也知道学了以后想用在哪里。林安就是这样，他学中文不是为了和别人比赛，也不是为了证明自己聪明，他只是想在旅行时能问路，能点菜，能听懂别人说的简单话，还能在茶馆里和老板聊几句。这就带出第2个重要词，叫目标。目标就是你想去的方向。没有目标的时候，学习像在大雾里走路。有目标以后，哪怕走得慢，也知道自己在往哪里去。林安一开始也犯过错，他买了3本中文书，下载了5个应用，还给自己安排每天学习2个小时。听起来很努力，对不对？听起来很努力，也很容易累。哈哈，结果怎么样？结果3天以后他就累了，因为计划太重，内容太多，他不知道先学什么，也不知道怎样复习。最后他看着满桌子的书，只觉得头疼。这时候晚开始的经验反而帮了他。他想，生活里很多事情不能一次做好，学习中文也一样。于是他把计划改小，每天只听1个短对话，只学3个新词，只练1个场景。比如星期1练买东西，星期2练问时间，星期3练介绍自己。内容少一点，可是更清楚。1个月以后，他能在小饭馆里说：请给我1杯茶，再给我1碗面。这就是晚开始的优势，你可能更懂得选择，不会把所有东西都往自己身上放。你会问，什么对我最有用？什么可以先学？什么可以以后再学？还有一点，开始晚的人往往更有耐心，因为他们经历过生活，知道很多事情都需要时间。树不是1天长大的，语言也不是1天学会的。所以，请不要只看到晚这个字。晚开始的人也可以有清楚的方向、稳定的节奏、成熟的心态。你不是没有未来，你只是从今天开始走一条属于自己的路。还有一个很关键的问题，很多人终于开始了，可是过几天又停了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开始靠热情，坚持靠习惯。热情来的时候，我们会觉得自己什么都能做，可是热情一走，真正的考验才开始。林安也遇到过这种情况。第1周，他每天都听中文，觉得自己很有希望。第2周，公司突然很忙，他有一天晚上太累了，
没有学习，然后他就想，完了，我又失败了。这个想法很危险。一天没有学习不叫失败，真正的问题是因为一天没学就完全不回来了。所以第3个重要词是坚持。坚持不是每天都完美，坚持是你停了一下，休息了一下，甚至走慢了一点以后，还是愿意回来。林安后来给自己定了一个很轻的规则，每天只要听1分钟中文就算完成。如果那天状态好，他就多听10分钟；如果很累，他就只听1分钟。1分钟，这会不会太少？听起来少，可是很有用，因为太难的计划容易让人害怕，太重的计划容易让人放弃。简单的计划反而容易每天完成。这让我想到一个画面，你每天只放1个小石子，看起来没什么，可是很多天以后，小石子会堆成一条路。对，林安还准备了一个小本子，他每天写下自己学过的词，第1天写开始，第2天写机会，第3天写坚持。后来他翻开本子，发现自己已经学了很多词。机会这个词也很重要，它的意思是可以改变、可以行动的可能。很多时候，机会不是别人给你的，而是你开始行动以后慢慢看见的。学中文也是这样，你开始听，才会发现自己听得懂一点；你开始说，才会发现自己可以表达一点。你开始练，才会发现错误也没有那么可怕。对，不要怕犯错，声调说错，词语用错，句子不完整，都很正常。错误不是结束，错误是在提醒你，这里还可以再练一次。所以，请把深度放低一点，把时间放长一点，不要要求自己马上完美。你要做的是让今天的自己比昨天多一点固勇。当你不想学的时候，就听1分钟；当你觉得自己太慢的时候，就看看以前的记录；当你想放弃的时候，就告诉自己，迟到总比不到好。慢慢来，学习不是一阵风，而是一条路。只要你还在路上，你就还没有输。今天我们聊了迟到总比不到好。这句话听起来简单，可是它可以在你灰心的时候轻轻拉你一把。它告诉我们，晚一点开始并不等于没有希望。我们也一起听了林安的故事。他一开始害怕比较，觉得自己已经落后太多。后来他学会把眼光收回来，看自己的节奏，看自己的小进步。今天我们复习3个重要词。第1个是开始，意思是做第1步。第2个是机会，意思是可以行动、可以改变的可能。第3个是坚持，意思是困难的时候还是继续走。这3个词连在一起，就是一句很好的提醒，给自己一个机会，从今天开始，然后慢慢坚持。如果你正在学中文，请不要因为别人说得更好，就否定自己。你能听到这里已经很棒了，因为你正在练习听力，正在接触中文，也正在为自己创造新的可能。也欢迎你在评论区告诉我们，有没有一件事你一直想做，却总觉得已经太晚。也许写下来的那一刻，就是新的开始。感谢收听普通话每日播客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，欢迎订阅、点赞，也分享给正在犹豫的朋友。我们下次再见。记得，慢一点没关系，晚一点也没关系，只要你还愿意开始，就还来得及。